钱怎么支出、怎么分配、怎么样比较好哈？我认为每一对夫妻一定都不一样，但是为什么钱常常变成一个争执的事情？因为钱扣合到太多问题，第一个就是它是一种价值感，第二个是用来论付出的功劳的大小，还有它也可以用来衡量劳力责任。所以对这个问题，我真的要跟大家讲，你不要去问别人是怎么样，也没有标准答案，而是在婚姻当中钱这个事情被你们当做什么。再来第二个很重要很重要的事情，我常讲夫妻当中不可能有一个人长期处在一种付出跟供给的位置，好，而不去思考那我呢，那你给了我什么，就是你要有那种互惠感。那这个互惠感你绝对绝对是要建立在付出什么，可以是情感，可以是关心，可以是尊重，但有些事情是钱没有办法免除的，比方跟小孩子相处的品质。我看过非常非常多的女性抱怨爸爸不用心，那我就问，欸，所以这位先生你为什么回家会想要滑手机而不是跟小孩玩？那一定是他觉得跟小孩玩的快乐少于滑手机。对，因为心理学就是说你不想做一件事，就是那件事的回馈打动不了你，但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做那件事的产生的痛苦跟挫折太大。这些不想跟小孩相处的爸爸，通常他们都说跟小孩玩都要照妈妈认为对的方式玩，那他就会觉得他出错的几率太高，然后出错而被批评自己一无是处的那种痛苦太大，所以他就会自我保护，他远离这些事。所以这个东西再加进去看的话，你就会知道说所谓两个人一起经营生活，每一件分担的事情都不应该只有痛苦，他应该还要带有成就感、价值感跟我做得不错的这种机会。那这个东西如果被伤害，没有机会发挥的话，你们就只剩下算钱的数字，那真的就会算不完了。